来到缉毒邮局前，出现一座绿色箱型车，民众还以为是行动邮局，但其实是还没有完工启用的公车候车亭，相当吸睛。像一个邮局的车子，对，还有方向盘，还有驾驶。这样很好，遮雨呀、啊、什么的都很好，很漂亮。原本老旧的候车亭变身成为箱型车，不但有车头、车身、轮胎设计，内部的设计也不马虎。原来这是基隆市政府洽商企业认养候车亭，还成了打卡景点。缉毒邮局这个哈、哦，它当初原本的候车亭是一个破破旧旧的，中华邮政它本着企业责任的一个回馈的心态啊或精神啊，跟我们市政府来合作，它来认养这个候车亭的改建。那后续它的改建的费用还有后续的维护都会由中华邮政来。支持哈、哦，那当初设计的这个理念是以旧的邮务车为主体啊哈，那做一个花箱，然后搭配后续会搭配一个灯光，然后让整个的候车亭呈现一个温暖而且温馨的一个感觉。基隆我们目前已经完成五座的特色的候车亭。那目前正在建设还有两座。缉毒邮局前的候车亭改造成为邮政车造型，搭配缉毒邮局建物，不只展现了整体特色，也像是街头装置艺术。记者黄绍明，基隆报道。